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意义料理，欢迎大家在百忙之中来收看意义的免费有图频道。今天呢，我在淘宝淘的这个棒重的一个锁子回来了。今天呢，我就开始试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喽。还挺方便，非常好用。这金银花我就棒了11克，菊花呢就准备了6克。然后罗汉果就准备了1个，把这些食材非常简单，把这些食材清洗干净之后呢，就放进去这个养生壶里面、嘎扎里面，然后准备1.5公升的水，煲25分钟，这个茶水就好的了，非常方便简单。